Hello， 我是伟观众，欢迎收看 Nice Core 好好闲。你有没有用过你电脑上面的纯文字编辑器呢？例如说像是 Windows 里面的记事本吗？听听看哦，这个是我昨天用文字编辑器做的音乐。没错，你没有听错，你不需要买任何的编曲软体，也不需要任何音乐设备，你只要有一个可以打字的视窗呢，就可以用它来做音乐。想知道怎么做的话呢，就继续看下去吧。在进到我们的主题，用纯文字来做音乐之前呢，首先我一定要回答一个最重要的问题，那就是为什么啊？我们明明就有功能超级强大的编曲软体，为什么我要用文字编辑器来做音乐啊？我跟你们说，我前阵子有一段时间呢，超级爱看关于极简生活、整理家里跟断舍离的影片。那关于这个主题，我觉得台湾最有名的 YouTuber 大概就是莫阳子了吧。我每次看完他的影片呢，就会很想整理家里。虽然说我现在家里还是蛮乱的，但是我非常同意，就是生活越简单，你的效率就越高，麻烦就越少的观念。我举两个我自身的例子哦。之前我有很长一段时间呢，都是使用 Evernote 这个软体来做笔记，但是随着 Evernote 的改版呢，它增加了越来越多的功能，那再加上我的笔记资料库也越来越大，那到最后呢，它的程式就跑得超慢。我在 iPhone 上面呢，光是要打开它的 App 写一个简单的笔记呢，都要等个30秒。那最后我实在受不了了，所以我就把我多年来全部的笔记啊，全部移植成 Markdown 纯文字档，改成用一般的文字编辑器来做笔记。那我的效率真的是增加了好几倍，而且因为 Markdown 只是纯文字档而已嘛，所以我就可以自由选择我最喜欢的文字编辑器来做笔记，从此不会再被强迫使用特定的 App。另外一个例子是跟做音乐有关系，我之前会花超多钱买一大堆很贵，然后档案又很大的音色库装在电脑里面。那每次我要编曲的时候呢，我都需要从那个很长的清单里面去选择我要的音色，然后呢再花个10几20秒。等那些档案超大好几 GB 的音色慢慢载入，那等到它读取好的时候呢，我作曲的灵感早就都不见了。所以我后来越来越少用电脑上面的软体音源，那大部分情况呢，我都改成用实体音源机上面的音色。那用音源机的话呢，我就只要按几个按钮就可以快速跳到我想要的音色，完全不需要有读取时间，也不会造成电脑 CPU 跟硬碟的负担，让我更可以把心思放在做音乐上面。那回到今天的主题，那我今天要跟你介绍一个东西叫做 ALDA。ALDA 是一个专为音乐家设计的程式语言。它可以让你单纯只用纯文字就可以作曲跟播放音乐，而且 ALDA 的语法超级容易学，任何人应该花个15分钟到半小时之内就可以学会了。那更好的消息是呢，它在 Mac、Windows 跟 Linux 系统上面都完全可以用。那授权条款当然也是完全自由跟免费的。总之呢，它就是一个超酷超好玩的东西就对了啦。那我接下来要直接先示范给你看。那我们示范完之后呢，在影片的最后我们再来讲如何安装。ALDA 有2种用法，一种是即时模式，就是你每打一行字，它就会马上即时演奏出来，或者你也可以把整段音乐先做好存档，然后再用 ALDA 来播放。那因为我们是新手啦，所以我们先从即时模式开始玩。在你的终端机输入 ALDA REPL 就可以进入 ALDA 的即时模式。假设我想要它演奏哆来咪发嗦，我就只要输入小写的音名 C D E F G， 然后每一个音名中间空一格就可以了，按 Enter 试试看。为什么什么都没有发生啊？是因为我们没有指定乐器啦。在刚开始使用的时候呢，你需要先告诉 ALDA 你要选什么乐器。所以这次我们说 Piano 冒号 C D E F G， 然后按 Enter， 这样应该就会有声音了。然后你就可以用大于跟小于符号来切换到高八度跟低八度。那例如说，我想要一个 C 和弦的爬音，哆咪嗦哆咪嗦哆嗦咪哆嗦咪哆，我就可以这样子写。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一次我们没有说 piano 来指定乐器了？那个是因为我们前面已经有指定过。那如果你没有要换别的乐器的话呢，就不需要每一行都重新说乐器的名字。那除了用大于跟小于符号来切换八度之外呢，你也可以用 O 这个关键字来直接指定八度。例如说我要中央哆开始的哆来咪发嗦，我就可以说 O4， 然后 C D E F G。那如果我后面要接着高八度的哆来咪发嗦，我就说 O5， 然后 C D E F G， 试试看。切换音符长度也非常简单哦，就是在音符后面直接打数字，说你要几分音符就可以了。例如说我要一个 Re 的8分音符，我就打 D8， 那4分音符跟2分音符的话就是 D4 跟 D2， 全音符的话就是这种数字1。
你注意看画面上，我没有每一个音后面都加数字，你只要在音符长度有换的时候写数字就可以了。那你一旦指定一个音符长度之后呢，它后面的音都会自动跟着是同样的长度。升降记号的话呢，就是直接在音名后面加跟减符号。例如说升哆呢，就是写 C 加，那降咪的话呢，就是写1减，以此类推。休止符的话就是用小写的 r 表示，因为休止符的英文就是 rest。那它使用的方法就是跟一般的音符一样，你也可以在后面加数字来决定它有多长。那如果不特别加数字的话呢，就是延续前面音符的长度。例如说我要演奏小蜜蜂的第一句，我就可以像画面上面这样子打。你看到我中间用了一些直线来代表小节线，那这个纯粹是打给我自己看的。那不管你加不加小节线呢，都不会影响到 LDAC 的运作。那 LDAC 里面呢，并没有拍号跟小节线的概念，你可以用任何长度的音符写任何的拍子、任何的节奏。不过在程式码里面加小节线，还是会让人觉得比较好阅读啦。所以如果你的曲子是固定拍子的话呢，还是很建议你写小节线在里面。那我们到刚才一直都是使用钢琴音色嘛，那我怎么知道还有什么音色可以用嘞？你可以输入冒号 instrument。它就会列出所有你可以使用的音色。不过如果你输入一般常见的乐器的名字，它应该大部分都可以辨识啦。例如说我可以打 trumpet 冒号来切换到小号。你有没有注意到我刚才打的这一行，那个 C8 后面还有一个点点，在音符长度后面加一个点点呢，就是附点音符的意思。那它使用的逻辑就跟一般你知道的附点音符的用法一模一样，那应该就不需要我特别说明了。接下来是和弦，如果你要好几个音同时一起弹出来的话呢，你就只要把音名用斜线隔开就可以了，像是画面上的这样子。那最后你也可以使用强弱记号，就是直接把一般乐谱里面使用的 P 啊、F 啊、MP 啊之类的强弱记号写在括号里面，就可以切换强弱了。像是接下来这个例子呢，就是我先用小号吹3个弱的音，然后再吹3个很强的音。就这样子而已哦，以上差不多就是 LDAC 的最基本的语法。你看它真的很简单，我们花不到几分钟就学会了，对不对？那如果你要结束这个即时模式，你就按键盘上面的 Ctrl D 就可以跳出咯。当然刚才的这个即时模式一次只能播放一行嘛，没有办法做完整的音乐。那如果你想要写长一点点的曲子呢，你就会需要使用一个纯文字的编辑器。不管是任何的纯文字编辑器都可以用哦。如果你懒得装任何其他东西的话呢，你就用 Windows 内建的记事本啊，或者是 macOS 内建的 Text Edit 都可以。那如果你想要它看起来比较漂亮的话呢，你可以使用像是 VS Code 或是 Atom 之类的文字编辑器。如果你是要认真玩 LDAC 的话呢，我还蛮推荐 VS Code， 因为 VS Code 里面呢可以安装一个 LDAC 语法的外挂程式，就可以自动让你的 LDAC 程式码有颜色，所以会更好阅读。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用 VS Code 当做我们的文字编辑器，然后我要示范更进阶的情况给你看哦。好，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进阶语法课程了。首先我要先教你怎么样调速度，你就只要在档案的最上面说左括号 tempo 惊叹号130右括号，就可以把所有的乐器速度设定成130。那这个 tempo 后面的惊叹号呢，是表示说套用到全部乐器的意思。言下之意呢，就是你也可以对每一个乐器设定不同的速度，你只要使用相同的语法，但是不要里面那个惊叹号就可以了。那你现在画面上看到这个档案呢，就是我把速度设定成130，然后用 bass 演奏一小段音乐这样子。写完这份谱之后呢，我就把它存档。那档名你要怎么取都可以，但是通常的习惯呢是在档案名称后面加上.alda 来表示这个是 LDAC 的档案。存档之后呢，你就只要到终端机说 LDAC play -F 后面再加上你的档名就可以播放咯。然后如果你像我一样是使用 VS Code 的话呢，你是可以直接在 VS Code 里面就直接开终端机的，所以不需要用另外的终端机程式。接下来是反复，假设我刚才这一段音乐要重复4次，我并不需要复制贴上同样的音符4次，我只要把我想要反复的音乐啊，用方形括号给它框起来，然后后面加上乘4就可以了。所以画面上现在这个例子呢，就是把相同的音乐播放4次，听听看。假设你有一段音乐真的会非常常重复使用的话呢，你也可以帮它取一个名字，让它更方便重复使用。你看画面上这一行哦，我写 nice space 等于什么什么什么的意思就是我把刚才那一小段音乐呢取名叫做 nice space， 所以我等一下就只要写 nice space 这个字呢，它就会直接播放这段音乐。那你看我下面写 nice space 乘2，就是把这一段播放2次的意思。还有更神奇的用法是这样，我刚才这一小段 nice space 呢，大约是一个 C 和弦的感觉嘛。假设我想要用同样的音型弹别的和
和弦，我可以直接就把这一段移到别的调。我只要在括号里面写 transpose 5，就表示接下来后面的东西呢要往上移5个半音，所以这一行的播放结果就会是2次 F 和弦版的 nice bass。那下面这行 transpose 7，就表示它后面的东西呢是要比原始音高高7个半音，所以这行播出的就会是2次 G 和弦版的 nice bass。那最后一行我先写 transpose 0，意思就是让接下来的东西用原始我写的音高来播放，然后我就写一个结尾。这整份谱从头到尾听起来就会像是这样子。那如果你想要同时用很多个乐器，当然是没有问题的哦。你看这个例子，我有排笛、贝斯跟木琴这3个乐器，3个乐器的谱都有4个小节。那你就只要像我这样子写 ，Elda 就会直接把3个乐器一起播放了。那听听看这个谱的播放效果。那如果你要在同一个乐器当中写多声部也是可以的，你就只要在乐器当中写大写 V1、大写 V2、大写 V3 之类的关键字，就可以有多声部了。所以你看现在画面上这个范例呢，就是我用直笛的音色写2个声部一起演奏，听听看效果。这个多声部功能不只是在旋律乐器上面可以用，在爵士鼓的情况呢是更好用。我可以把不同类型的鼓呢用不同声部来区分，那这样子写起来会更干净、更好阅读。像现在画面上这个例子啊，就是我把爵士鼓分成3个声部，第一个声部是大鼓，第二个声部是小鼓，那第3个是吊拔跟 hi hat。那听听看效果。然后你有没有注意到我在程式码里面用这个井字来标注说明吗？在 Elda 里面呢，只要是井字符号后面的东西就会被忽略，所以你可以利用这个井字来写说明给自己看，让程式码更好阅读。最后一个我要介绍的功能是我觉得超好用的 Cram Expression。 这个的意思呢，就是你可以把任何的片段挤在一个特定的长度里面。如果是要写复杂的多连音或是 swing 节奏的话呢，就超好用的。你看呢，我一开始写 C4 的意思呢，就是我要一个 C 的4分音符嘛。那你看接下来我用一组大括号把这个 CD 括起来，然后后面写数字4。这个的意思呢，就是我要把 C 跟 D， 就是哆跟 Re 这2个音平均分配到一个4分音符的长度当中，所以接下来后面这些大括号都是一样的意思。你看这个 CDE 用大括号括起来，后面写4，就是把 CDE 哆瑞咪这3个音平均分配到一个4分音符的长度里面，那就是3连音的意思啦。那使用同样的方法呢，后面我就把4个音、5个音、6个音跟7个音分别塞到每一拍里面。那你听听看这个的播放效果。而且它更好用的是呢，大括号里面的每一个音并不一定要等长哦。你看接下来这个例子，我在大括号里面写了一个是 G 的2分音符，然后后面还有一个是 C 的4分音符，所以这个 G 跟 C 这2个音符的长度呢就是2:1嘛。那这个大括号可以把这2个音符依照原始的长度比例给它挤到一个4分音符里面，这样就直接变成了那个 swing 8分音符节奏了。听听看这个例子。我觉得这个节奏系统啊，比绝大部分的打谱软体都还要直白好用如果你试过在一般的打谱软体里面打各种多连音的复杂节奏的话呢，你就知道那有多麻烦。它不止很难操作，而且还需要在头脑里面把节奏算好。那你用 Elda 的话就变成超简单，我就只要随便写一些节奏，然后把它用大括号括起来，那再跟他说把这一大堆复杂的节奏挤到一个特定的长度里面就可以了，完全不需要管每一个音是要写几分音符的问题。以上就是今天全部的 Elda 语法教学，我觉得我应该已经有 cover 到大概60%到70%的 Elda 的功能。你只要会用我今天说的这些呢，应该就能够做出很多音乐了。那如果你还想学习更多的话呢，你可以去看 Elda 的官方教学文件，还有一些很好用，但是我今天来不及讲到的功能哦。那现在我就来用 Elda 实际上做一首短短的曲子，让你感受一下 Elda 可以做到一些怎么样的效果。
看到这边为止，有让你想要自己玩玩看了吗？安装 LDA 的方式非常简单，你只要到它的官网 LDA.io， 按上面的 Install， 它就会显示官方的安装教学。它安装只有3个步骤而已啦，你就看着它网页上面说的照做就可以装好了。第一个步骤是先装好 Java， 我觉得大部分人的电脑呢，搞不好都已经装好了。你只要到终端机打 Java 空一格 dash version， 如果有跑出一些版本资讯的话呢，就表示你已经有 Java 了。那如果没有的话呢，你就点这个页面上面的 Adobe Open JDK 的连结，拿去下载 Java 把它装起来就可以了。第二个步骤呢，就是下载 LDA 本身，那你就看你用的是 Mac、Windows 还是 Linux， 下载相对应的 LDA 跟 LDA Player 这2个程式。最后一个步骤呢，是设定让它可以执行。那如果你是用 Mac 或是 Linux 的话呢，你要先用 chmod+x 这个指令呢，打开这2个档案执行的权限，你要把这2个档案都复制到你的系统指令的路径当中。在 Mac 或是 Linux 上面呢，你可以用 cp 指令把这2个档案复制到/usr/local/bin 这个资料夹。那如果你用 Windows 的话呢，我会把相关的说明网页连接放在下面哦。当然我知道我的观众里面一定会有一些人觉得说在终端机里面打字很可怕。如果你不知道怎么样用终端机的话呢，在我的另外一个频道 Nice Code 里面，我有做一个给初学者的终端机教学，你只要花个半小时练习一下就可以学会了。我强烈推荐你一定要去看看。学会用终端机啊，真的对你的人生有非常大的帮助，相信我，学起来真的受用无穷。不信的话呢，你可以在下面留言去问大家。好啊，那以上就是今天的 LDA 音乐程式语言的课程。那这部影片我应该也会做成文字版，所以欢迎你到好和弦的官网 nicechord.com 享受这部影片还有其他影片的文字版哦。那最后我要感谢赞助这部影片的好和弦会员们：一生贤敏音乐工作室、韩南度、Crow Style、手外科音医师、SLS Music、江波，还有 Diana Lin， 谢谢你们的赞助，让好和弦可以多活几天哦。如果你觉得这个影片对你有帮助，请考虑购买好和弦最新的320集家庭大包装，或是改成到 Gumroad， 比用 YouTube 更便宜的价格加入频道会员，或者你也可以在 Odyssey 上面用 LBC 虚拟货币支持好和弦，那所有的人都可以继续享受免费而且没有广告的音乐课哦。那今天就这样了，如果观众有谢谢收看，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